L-16 电动打包机切不断带的原因和解决方法。打包时切不断带有三种情况。一、打 PET 带时要把切刀上面的弹簧更换成硬弹簧。二、打 PP 带时要把切刀上面的弹簧更换成软弹簧。三、上搓板和下搓板之间的间隙过大，也会切不断带，这时就需要按下熔接手柄，用扳手逆时针调节弹簧腔上的螺母，直到可以切断打包带即可。